虾啊，这个是3040规格的啊。咱这个虾直接水煮，啥都没放啊，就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肉质。哎，看这个壳啊，薄薄，看到没？我就直接水煮了，啥都没放。这个虾啊，可以达到生吃的标准的啊，刺身吃都没问题。哎妈，这壳太薄了。不太好剥，哎呀，看到没？这个壳薄，然后看这个肉，咱就直接干嘛？咱就直接蘸醋啊！看到没？这个肉壳有多厚啊？多厚实啊！然后那个里面的肉就多厚实啊！壳薄肉厚啊！咱这个虾直接水煮，然后你煮出来吃在嘴里面的口感的话是比较那种，肉质是比较紧实的啊，然后口感的话是自带鲜甜的口感，一点的泥腥味都没有啊！因为咱这个虾的话是属于那种海水虾啊，不是那种淡水虾。直接蘸点醋就行了，啥调料说实话不蘸调料都行啊。看着汁了，这是3040规格的啊，